离开澳洲的最后5小时，我想去动物园亲眼看一下我心中最喜欢的生物，就是它——眼斑巨蜥。这是蛇王奥斯汀在澳洲找了37天的完美皮衣。它不仅是我手机壁纸的主角，更是被我用来当做微信头像12年未曾变。悉尼动物园据说有眼斑，但是我们是在墨尔本转机，碰我运气吧。确认一下路线啊，我们在这儿，有可能出现眼斑巨蜥的地儿应该是这儿有爬行馆，这儿科莫多龙，这儿有个陕西图标，还有这，这个是最有可能的，这就是个巨蜥的形状。OK， 走吧。这地方应该是个洼。哇，你看看人家这造景，这造景太好了，好的连里头的蛤蟆都看不着。找着了，我得亏这个大点，被骗了。我看这个，我以为它是有箭毒蛙呢。到达第一个爬行馆，哇，大的犀牛鬣蜥，鬣蜥当中最经典且高端的存在。看哥们是巨蜥派的，龙蜥正在蜕皮，这个是少数的有毒的蜥蜴，就从展馆大小就能看出来一个物种的身份。这一个犀牛。这么大的环境全是他的，别人就一个格，他占了这么大一片。这些单人单格的都属于那种牌面不是很大的。哎，这个牌面大。不对，眼斑巨蜥应该不需要这么多水呀。哦，鳄鱼啊？哎，不是，就它也配这。好，澳洲的神物蟒蛇黑头盾蟒，他家动物园员工都挺能摸鱼的，说实话。斐济鬣蜥。哎，这个动物园可以啊！这还是我头一回肉眼看到斐济鬣蜥，好漂亮，但是养不了。莫顿水巨蜥，这个是澳洲比较少有的亲水的巨蜥，成年体长1米出头，属于巨蜥里面比较中游的一种。澳洲5900，其实澳洲原产的陕蜥也有很多是长得这个像印尼伞的样子。这个爬行馆没有眼斑巨蜥。下一个目标，科莫多龙是世界上最大的蜥蜴，眼斑巨蜥是澳洲最大的蜥蜴，所以说有没有可能它们在一个区？找到喽！妈呀，露天的，在那儿，还是一个亚成体的科莫多。我就说嘛，澳洲想有大科龙还是费点劲啊。走吧，这还没咱国内动物园科莫多大呢。给大家看一下咱们中国物种的人气。这还只是小熊猫呢，这要是大熊猫得啥样啊？你们要看的短尾矮袋鼠哪呢？哎，考拉倒是有，矮袋鼠呢？估计是在这个洞里。虽然没看到，但我非常确定这里面有袋鼠啊！这股生抠棚的味儿跟我家一模一样。哎，有意外收获，野生的蜥蜴，澳洲水龙吗？动物园里的野生澳洲水龙，我能抓它吗？抓呗。小样挺能躲，但为啥不跑呢？是啊，自拍兄弟们，他就在这一堆矮的灌木丛里面光绕圈跑，甚至都没快跑。他把我当做臭狗一样的玩弄。哦，这是我目前为止肉眼见过最大的陆龟。不是你俩光天化日干啥呢？旁边那么多小鸟搁那瞅着，不羞吗？不，袋鼠去，又一只野生澳洲水龙。站那别动啊！我现在我就绕过来。为什么这里是个迷宫啊？刚才在树林子里没抓着你，这回在迷宫里更抓不着了呀！那边我过不去，我不抓你。算了，不抓了，静静的观赏一下吧。野生的澳洲水龙跟咱们国内引进的宠物还是有一些品种上的差距的。我看，我们跟着这个地图找这个位置的蜥蜴图标，然后我很确定我现在在袋熊的这附近，因为我看到睡觉的袋熊。哎呀，这对吗？这啊，整明白了，这是个很长很长的地道。妈呀，我以为虐待动物呢，给他们关这么小的地方。这儿还有一条血蟒。跟球蟒一样，短粗胖的代表。奥西老爷说话吗？不是奥西老爷起头能起成这样？球蟒这就比较基础了，真的。来都来了，鸭嘴兽也看看吧。鬼屋主题吗？这只比我在野外看到的那只体型要肥一些，可能是因为人工的环境饲养比较好。我看这底下全是各种各样小龙虾的残骸。快到了，真燕和这个袋鼠旁边就是那个蜥蜴的图标。我觉得我好像看到了。但是从这个雕塑来看，这不是眼斑，这是黑龙啊！但是这么看真像个真的啊！我猜是这个，但这是雷氏巨蜥，不是眼斑。哦，找到了！哦，出来了！蝴蝶雷氏，虽然不是眼斑巨蜥吧，但是澳洲最出名的3种巨蜥：眼斑巨蜥、雷氏巨蜥跟史宾氏鲨巨蜥。看到雷氏了也不白来。地图上有爬行类图标的我都看遍了，也就是说这里真的没有眼斑巨蜥是吗？之后我逛遍了动物园的所有区域，但并没有奇迹发生。我准时的踏上了回国的飞机，路上的我一直在后悔为什么没有转机去悉尼，而到家之后的我脑子里却只剩下一个想法：不愧是我心中的白月光，俺考对了。
他该说不说啊？我这个，你亲戚长得比你爸强，你脾气见长啊！还有你脾气能不能小点儿？那澳洲野生袋鼠都比你脾气小，知道不？我跟你讲，其实有一个带孩子的姑娘乐意跟我回来，就是因为你脾气大，所以她没跟我回来，知道不？1秒钟之后，他就会碰到电源，然后电源就放。你太方便了吧！我找王小关，媳妇突然说要送我一条粉丝高度要求返场的鱼，还说鱼就发给你了，买完鱼直接回来，不然路不出差啊。哦，毛驴你去行啊？为啥？极个别鱼商看成是我买鱼容易坐地起价。哦，又不是什么纪念日，送我礼物还搞得这么殷勤，我心里有鬼。打开吧。如此殷勤还这么温柔，果然有鬼。难道是回家过年期间偶遇帅哥，然后他俩？哦，对，作为地球上生命力最强、埋土里半年都死不掉的鱼，之前混养电鳗被电驼背了送人之后，我就一直想再买一条小的混养电鲶试试。离咱俩纪念日还远了呢，你这么殷勤送我这玩意儿什么意思啊？过2天情人节啊，你不会忘了吧？我吧，其实姐夫那天不好意思说，他给你准备了费列罗情人节限定花语盒，玫瑰相伴，爱意相拥，还有费列罗24列装和27列装跟黑条礼盒。他跟我说，你俩的爱情就像费列罗一样浓情香醇且丰富。天哪，谁说男人婚后就会不浪漫的？你这也太会送了吧！等着，我现在就给你做好吃的啊！你买的？可以吧？买的打算给女神表白的。费列罗这花语礼盒直男盲选不踩坑，这下我表白泡汤了。我实在不好意思，我这边没事，姐夫，今年工资给我翻倍，我就不告诉我姐了。什么？过问过审完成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吃饱饭。根据自由落体的原理，1秒钟之后它就会碰到电源，然后电源就。你太方便了吧！哎呦，我废的，你给我废崩哪去了啊？真的，我废。我虽然读不懂鱼的语言，但是我从他的后腿动作当中看出了他深深的恐惧。电源要上，哎，他好像没得了，停住电了，停住，没电了你就赢了。好像真没电了。他贴肺鱼的时候，肺鱼都不嘚瑟了。确定了，没电了。他甚至敢主动去找电鲶玩，看这小拳团偷感太重了。我虽然读不懂鱼的语言，但是我从他的眼神当中看出了深深的恐惧。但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，毕竟之前的大肺鱼是在1周之后才被电鳗给电驼背的。我想好了，如果他在电鲶这缸里面活不了的话，那就给他埋土里，坑我都刨好了，反正这玩意儿能搁土里活大半年。土一盖，到点再给他抠出来。为了避免我把这事忘了，我还特意做了个牌，你看搁这一插，这辈子都忘不了。我这个龙虾电鳗混养组合，那同居的是非常之好。现在是电鳗不电虾，虾不加电鳗，但是现在却出现了一个打破平衡的第三者。Timmy 自打虾进这个缸里头，哎，他天天就蹲这瞅。下来吧，姐，你听句劝，你真跳电鳗缸里了，死的肯定不是虾。但说实话，这次混养其实导致电鳗出了点小问题。它雷达坏了，电鳗的视力极差，眼睛还没有鼻孔大，所以它会在身体周围形成一个电场，用来感知附近的环境和猎物。以前独居的时候，除了它之外的任何波动全是猎物。现在那嘎达趴俩虾，电不动，所以就习惯了周围有生物的存在。结果现在有猎物进电场，反而不知道该不该电了。有好就有坏嘛，只要猫不跳进那缸里，现在我就阿弥陀佛。猫呢？这小欠爪子要是没了，上楼了，上楼了不行啊！因为之前就会自己开接角箱子，漂亮。过程很明确了，先开箱子，放出来一只结角，然后把结角下到断尾，猫跑了，结角藏起来了。吵吧。找着了，现在给他们住哪已经不是重点了，现在重点是我的衣服再不洗要不了了。就用美的首款医护级除真菌洗护套装，这可是通过了中维安医护级认证的，无孔内孔的设计能把脏东西隔离在外，防止衣物磨损。而且我这种终身与灰尘和动物毛作伴的人，就特别需要 COCO 元气 2.0 自带的小绿棒杀菌功能。毕竟贴身衣服最重要的就是干净，更友好的是烘干机内配备了烘护元气棒，里边植物萃取的天然芬多精成分能高效去味，程序还可以设置杀菌除螨。以后我算是彻底跟一身动物味和螨虫困扰说再见了。拿出来了啊！手工断尾虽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是他那个尾巴蹭上脏东西了，我一会儿拿碘伏得给他擦一擦。这给孩子吓得欺负成啥样？你等着，我现在去给你找场子去。Timmy， 你以为你是我媳妇养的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，为所欲为。严肃点，我不是在跟你玩。你等着，我动不了你，不代表别人动不了你。哥们儿来，喝点水，喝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感同身受那只当时被你欺负的结角的那种被强者羞辱的感觉？哥们儿来，吃他猫粮。你吃你的，不用瞅他，有我搁这儿。怎么那么完蛋呢你？哎，喝你口水，你还跑人家里尿尿，还跟我玩上南水北调了。出绝招！去吧，亲弟，你不一直想捞虾吗？鱼缸盖都给你打开了，我跟你妈出去溜达一圈，你随便折腾，发生什么事都不会有人发现的啊！好料啊！不行，我生一波，完了你伺候我坐月子吧，行不？
终于睡饱了一宿。正式开启坐月子模式。好呀，看看小狗崽你压上来，真厉害啊！当年那个小狗狗现在当妈，是不是？奥利奥现在刚生产完，急需补充营养。我直接一勺3花蛋，不是羊奶粉，再来5毫升液体钙，再现煮一块来自于东北的 M78黑毛和牛肉，吃吧，奥利奥。对喽，你吃得好，小狗狗才能吃得好，知道不？接下来轮到了每日最不想做的一项，打消炎针。哈，是我最不喜欢的包装呢。你会买吗？咱俩打他吧。那是不给错了？哎，崩哪去了？疼了。马上完事啊，豪哥。马上啊，豪哥。太懂事了，奥利奥，打人的时候一点都不躲。奥利奥一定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小狗。刚夸完你的惨孩子。接下来回答一下大家最关心的问题了，就是这些可爱的小狗崽卖不卖？我看那评论区底下有人说了，那肯定留着呀，他家养了这么多动物，多养7只狗，人家差那钱吗？我不差这个钱，我差人，我养狗费人呐。我亲测啊，养1只狗消耗的精力约等于养10缸鱼，20个洗衣，50多小时了。边牧这玩意儿的精力大家都有目共睹，1只就够累人的了，我啪我干7个，整死我得了呗。这些小奥利奥我一个都不留。一部分送给可以信任的想养狗对狗好的朋友，然后一部分卖，但是我没想好怎么卖。大家都知道我不靠这个挣钱，我也不缺这几个狗崽的钱，所以我给小狗找主人，我优先选择的肯定是他得对小狗好，就我免费送都行。但是确实存在一种情况，就是白来的或者便宜来的东西，有些人他不珍惜，我往贵了卖又不太好。边牧这个品种又因为精力旺盛、智商太高，它的弃养率又非常高，所以说养边牧是很耗费精力的。多了不说，就光这2天，小奥利奥每天隔几个小时就嗷嗷叫，有时候是吃奶找不着头了，有时候是心情不好了，有时候是拉了。尤其是老六这个老六，他自己面前有，但是他不吃，他就抢别人的，整的老四现在没有老六跟他抢，他自己都不知道张嘴吃东西了，饿得嗷嗷叫。现在就是每隔3个小时就得有人过来看看，并且处理一些问题。再加上奥利奥刚生完孩子，他现在憋不住大小便，我们得经常收拾，所以我跟老吕现在每天都处于一个人在这儿魂没了的状态。甚至前2天老吕收拾狗笼卫生的时候，为了躲一泡尿，浑浑噩噩的就没看着旁边有一坨，然后就走了狗屎运。所以就先让小奥利奥们健康成长吧，等我想好了怎么办，我再跟大家说。这方面我很慎重，希望大家见谅，毕竟他们出生在我家，所以我有责任和义务为他们找到一个可以值得托付终身的主人才行。熬了一宿没动静，奥利奥突然在中午生，咱们活熬了一宿，就是怕奥利奥不会咬脐带吃胎盘，再把小狗憋死，结果人家全会。那目测还有个老2。然后我们在给小狗擦身体的时候，发现老大不会叫，而且鼻子和嘴巴里面呛进去了羊水。用号。这么的啊？对，冲！那个，你给我行不？我甩过。我不知道奥利奥是否信任。他不没有事吗？不是生人，不是生人。没反应，他妈。你这没反应，奥利奥。哎，好，鼓掌了。手法我看挺有熟悉，就汤圆结巴声。我给哎呦，这下比咱们擦干。不出来。老大救回来了啊，羊水全出来了。他跟老2都是咖色的，老2长得跟史努比似的。生了，第三个，他在那舔，他在那坐，这个好像坐上了。这个自己会叫是不是不呛羊水了？这个也得清开，也得甩一甩。对啊，但是脐带没断。没断呢。奥利奥剪脐带啊，你不用自己咬，没事啊，别紧张。陨石也有可能是蓝陨石。陨石哪纯白？他那个公狗就是蓝陨石，老大不叫唤，老2史努比，老3陨石。第四个出来了，看着，它咬破。因为开炮它是自己咬破。脐带需要剪吗？因为它现在没完全出来，屁股在里头，但是我把膜撕开了，我怕给小狗憋着。好，加油，使劲，用力，使劲。出来就会叫这个，真可以。老4品相也行啊，对开脸，陨石，而且很匀称，看到没？儿子，豪哥，活了，好亮进。孕期那会儿照 X 光看奥利奥是怀了7只小狗，也就是说这会儿已经顺产1半了。这是好了，刨了我一身呐，甩我脸上了，奥利奥。专业人士景荣2口子终于就位，但是奥利奥这会儿好像没劲儿了。老4生完2个点，老5还没生出来，刚给扎了一个缩宫素。老5出来了，今天第一个黑白色的这一整窝啊。老5有点问题，这胸骨塌呀。景荣说这种的有可能养不活，我先给他定个矫正仪，看看能不能给扳回来吧。我没整完呢，老6出来了，老6
又一个史努比吗？这不？哎，这长相符合老刘。给奥利奥清理一下下边，让他也歇会儿。底下全是羊水现在。我现在就庆幸，得亏我的笼子当初做的大，那小点的工具垃圾都摆不下。也就是说，他这个胸就正常了呗。啊，还行，不是先天残疾就行。这窝最大的一个，唯一一个随奥利奥的，并且出生就拉屎，一边投降一边拉屎。奥利奥是真的聪明，很多狗第一次生孩子直接懵了，什么咬脐带、舔泡啥都不会，而且还特别有母心。第一次喂奶就知道给小狗清理身体。只不过距离老六出来已经过了3个小时，老七还没露头。一会儿让球他们看一下，有可能是胎位不正难产了。确定了，胎位不正，而且个体大，这会儿正在接生，我有点看不了，我搁这待会儿。老七出来了，个体大，胎位不正，完了还是个特种色，这是个丁香还是红陨石啊？生完了，啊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奥利奥生完了，生完了。哎呀，奥利奥真棒，好狗狗哈。喂点牛肉补充补充体力。老七那会儿真吓死我了，6个人忙到5个多小时，干了1垃圾桶纸，终于母子平安。这7个葫芦娃吃的跟小猪似的。睡会儿吧，奥利奥，明天开始给你坐月子啊。放心，你爹虽然菜，但是有人脉。带宠物回家过年，是不是总能遇到那个手欠的小孩哥？来我这哪儿都是，全给你帮小孩哥改了。首先就是这个袋鼠，如果他乱摸，请看 VCR。哎，袋鼠啊，哎，妈妈，拿我，刚把我儿子我打。哎，鼠，这个袋鼠是宝宝小关键的，战士几个 W 的水针猪和旁边打一盖，一定是要赔的。您，儿子，回家给家种个爹去，别跟你妈说。哎，如果小孩哥家有钱，他不在乎赔点的话，咱们再看 VCR。实在不行，反正1万人也看不过。还有那个手爱往鱼缸里头杵的，我们推出了这个5根手指头插里头，你啪上来，但凡手指头堵住超过4根的，你来跟我说，我亲自去你家咬。如果觉得太血腥了的话，咱们还有温和版线条套餐，手插缸里那一刻，原地自动跳起857，直接就来到了表演节目，这回都不用家长进来。家里有大缸的，留这大电鳗直接捞走，碰一下效果如视频所示。他但凡碰的实诚点，直接睡到第2天，晚饭都不用你安排的。还有那种一来你家就咔咔碰你手腕的那种，你来我这儿把这些玩意儿求走，就光这些造型就能吓退80%想玩手腕的熊孩子。哎，如果真有那个不怕的小孩哥，我推出了这个成体中脚蛙，这玩意儿不爱动，你就咔往这一放，哎，然后他就在这玩着，到这儿咔就一口。这辈子都不敢再碰陌生手办。以上服务全部免费，1分钱不要。不要问我为什么这么大的怨气儿，我家从来没有出现过这种心机小孩哥。没有。有那么一种蓝环章鱼，让人一看就会爱的死心塌地。前2天渔场给我发了一只新到的蓝环章鱼，这蓝圈也太板正了。到家了啊，兄弟们！哎呀，这分布均匀的小蓝圈，让人看了就想抚摸它那光滑的肚头。赶紧过温过水，然后入缸。哎。跟电鳗混养的鲱鱼咋驼背？电击还有加速鱼衰老的效果吗？哎，算了，一会儿再管。先整蓝环。你说这玩意儿咋就有毒呢？你就这小东西拿出来给它放手上，你咔咔你抓它一下得多过瘾！你再瞅我家这个都没有蓝圈，不知道以为蓝纹奶酪出什么八爪鱼限定皮肤的呢。但是好看的东西也有它的缺点，它比我家那个整整贵了1倍。但是宠物这玩意儿换个色儿就换个价，太常见了。比如说普通的结交手工，它就是比红丽丽便宜好几倍。比如说纯红的角湾。你要吃手机啊，它就是比绿的贵。一只金色浣熊能换3只普通浣熊，最过分的是这玩意儿，原色蓝蛇石龙子3千，金色蓝蛇石龙子3万。所以说颜色决定了价值，甚至是地位，特别是金色。但是金色之上还有一个颜色中的至尊，那就是我拥有的尊贵的财富黑卡。1月22到2月8号上支付宝搜财富黑卡，有机会领财富黑卡特权，每月免费1杯星巴克，全年1200元的加油卡，还有 DFS 全球免税店的大额满减。赶紧往出捞啊！还行，没被电死，不愧是生命力最强的鱼啊！但跟电鳗肯定是没法一块混养了，实在没办法，我给它送到我朋友店里。但是我总想给电鳗找个伴儿，生命力最强不行的话，游速最快呢？买了，伊梅道人是我目前为止见过灯科鱼里面游的最快的，以电鳗的速度是绝对不可能追得上它，但是往身上撞就不一定了，直接电死了。看来电鳗只能孤独终老了。要么我再买条清道夫扔里试试呢？哎，你把嘴给我撒了！兄弟们，我真是受够我家这只母老虎了！我才不老虎了！哎呀，说来蛇呢？我家这一墙蓝蛇石龙子最近不正搞对象呢吗？你像这些比较乖的，你比如说他，还有他哦，就已经能看出来小腹微微隆起了。你甭管他是不是真怀，就哪怕他单纯是胖的，那最起码过程人家也配合。再给你们看一下这母老虎处对象时候啥反应啊？放一块了啊！3、2、
看着没？撵他公的嗷嗷呀，给那公的吓得，那你可跳楼都不跟他搁一块待着，咋就非得这样吗？你嫂子老公身价多高，你就庆幸你现在是在我家哦。你但凡要在印度，就你这样的，说不定还真能解决点社会治安问题。而小的三哥都对他不敢有邪念，碰一下就挨咬。这一下不得把作案工具都拧掉啊！把笔拿来，你鳄鱼呀，你还死亡翻滚，公的尾巴都咬错了。等会儿啊，我先找个东西解解气。我媳妇最近特别爱玩这个破拉球，我现在有时候生气的时候我就，好解压，得劲儿，解决问题去。我给她嘴绑上，我看她还能不能咬啊？今天不能说有啥特殊癖好吧？不能，前面我都交代清楚了，你是为了爱与正义才做出此等下作之事。那我查完说是你查去不就行了吗？那不行，君子从不夺人所好。真别说啊，你小子在这方面是有点天赋在手的啊！来，我看这回你还怎么咬？上吧，铁子，你个划了牙的狗！哎呀，你别跑了吧，你又跳楼，你要实在上不去，你不行别上了呗。我就不。他嘴都缠上了，你怕？基本上来说，跳楼不但方便，又改上墙了哈。那尾巴一会儿撅折个屁的了。行了，你先走吧，问题不出在你这啊。你过来，来。你就怂，你知道不？那都缠上了，有什么不敢上的呀？我跟你讲，铁子，怕媳妇老爷们儿，这辈子没怎么。啥你有病啊？我有病啊！你不让活了！你们想念的电鳗限时返场，今天斥巨资，也就是我的2顿饭钱，特意给他买了2斤大泥鳅。我先给他泡会儿药水，杀菌，做个马杀鸡，顺道我再喂个袋鼠，然后让你们看看电鳗是如何放电的。哟，我老公又喂袋鼠了。有爱心的男人就是帅呀，对袋鼠比对媳妇儿都好。哟，平时让你陪我喝杯酒都跟要你命似的，现在天天陪袋鼠喝奶，一天4顿奶，那零花钱够花吗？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刚入的德亚纯牛奶，好喝还实惠。左滑进抖音商城秒杀频道或者评论区，就能一键购买我的同款超值好物了，还有更多爆款好物，低至9.9元，日常多逛逛还能省下一大笔，超值！电鳗放电准备，找你。电鳗这玩意儿啊，被称为亚马逊水中高压线，一只成年的野生电鳗甚至能电晕一头牛。虽然说我这是家养的啊，但是电起泥鳅来晕了2秒，完了就健步如飞。刚才应该是看错了啊，就咱家这个虽说是家养的，但是照野生的差，我感觉应该也差不了太多。看到没？这才是它真正的实力，咬住泥鳅的同时，不断的放电来达到长时间控制的效果。所以说，家养的电鳗，就算它电不晕牛，它电的泥鳅总是绰绰有余。兄弟，你说实话，你这症状是属于电阳虚还是电阴虚呢？要么给你来点6味电黄丸。吭哧瘪肚吃完一个，应该是没电了。那第2条泥鳅怎么路过他身边都不带电的。这条被咬过的泥鳅扔里面只会死掉坏水，拿出来放回泥鳅群又容易造成群众恐慌。哎呀，这得怎么处理呢？难道只能尝尝啊？这电过的泥鳅又怎么这么面呢？今天做一个电鳗的发电测试。众所周知，电鳗被称为亚马逊水中高压线，成年电鳗甚至能电晕一头牛。如果利用好这一点，我家以后算是彻底不用交电费了。要不要戴个胶皮手套啊？不戴的话会不会？不对，比这严重。我记得我前2天换水好像……看看王小怪平时有多辛苦，这换个水都累睡着。我还是戴个胶皮手套吧。刚结婚，我这人没了，我媳妇没人照顾可不行。关灯，开始测试。计算一下，我家电费1个月2000，一年就是2万4。如果电鳗能为我不眠不休的发电20年，那就是48万。赶紧电啊，铁子！你前脚电完，我后脚就去4S店提车。48万来了！灯泡咋不亮呢？坏了，还是电鳗没电了？到底是谁的问题呢？试验一下，看看灯泡到底坏没坏。刚才不知道，现在灯泡是坏了。1年前，我养了一只还未断奶的袋鼠宝宝。经过14个月血浓于水的相处，我们的关系……出去！就这么挠我！你挠点来！就你这手飞不养了400来天，你挠我，哇，吃多口！大给我！中百是多惨！现在给我过招，就学会这玩意儿啊！我去你血我气死我了！你扇我嘴巴子！我打人不打脸，这点规矩你不知道啊！别挠我，你扇！让我找到破绽了吧？哎，挠来挠！小样，你这有袋的动物跟领养的动物玩叫手活了！看这个！他
蹬后腿，完了给我手背往门框上撞啊！行，变自由搏击了，这么小样儿，谁还没你屌呢？哇，我脚不禁挠。你赢了，好吧？现在干到这儿吧，我没劲儿了，那回歇着，明儿再干啊！我操！这给电的直抽抽啊！呀，蹬腿了，蹬腿了！今天有个粉丝说我对象长得真好看，并且送了我个礼物。雪蛤，养肺滋肾，益肝能补虚强壮。我看起来有这么虚吗？我才不需要这玩意儿补呢，我家动物比较需要。你看这鲨鱼，你瞅这脸白的，一看就是肾虚。还有这个大脸焦黄的，一瞅就是脾虚加肝火旺。还有他这大长条的，反正就是虚。给他了，就给他补了。来，兄弟，我祝你身体健康。正好给你们看看电鳗是咋放电的。看，接触到的一瞬间，直接就若有甚者，没接触腿都直。哎，别咬那儿啊，那儿不行，那儿士可杀不可辱啊。还行，调回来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电鳗吞鳞蛙，这我熟。我昨天还被蛤蟆抢过血蛋，那可是颗6星绝版一手蛋呐，气得我一招无能吞噬就把它给吞了，吞完直接进阶到200级，差点就称霸山海经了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说的是我左下角链接真山海经里猪刚烈，主要进化成应龙称霸能领翻倍福利，都是小技巧。看那儿，电反了一个。电鳗的这个电，它主要是辅助捕猎用的，先给对方来个控制，然后过去一边放电一边给它吞掉。但是存电量很少，按理说平时这时候应该没电了。这吃完鳞蛙以后，电量这么足吗？好像还剩几只。要不我炖了补补？要咬了！我家食人鱼最近吃食磨磨唧唧的，那儿鱼扔里，先55分钟，再试探10分钟，最后偷看我20分钟，然后再咬一口。哎，连1、2口都没有！我拍个卫生视频得在这举手机拍半小时。你不出词墨迹且没有领地意思吗？哎，我现在就去钓个猛鱼扔给缸里 PK， 谁活下来养谁，输给我高低尝尝味儿。回去啊？啊，你不生气？我给你买个水面戏也行。你这脸咋的这么憔悴呢？就不能拾掇拾掇啊？没事儿，钓鱼人不拘小节。出发！好在这皮卡丘的泳姿跟都把是栽在了呢。水面细点需要鱼冲出水面来咬，所以能咬这种饵的鱼，那都是整个塘里最好的存在。这千头沟也太常规了，论过瘾还得水面细。千头沟爱种鱼啊，钓的多呀，扔里就咬。看见没？千头沟，千头沟。侥幸啊，水面细没口啊。哎，烟头，哪这玩意儿好？吹吧你就。烟头它都咬啊，烟头都比你的水面细过瘾啊！这太好玩了，你换烟头来。哎，一会儿试试啊，试试啊。试试材料这玩意儿。真上了！材料杆种的，看见没？材料杆都咬了，看见没？海钓啊！跟你说了，让你捯饬捯饬，粉丝看你都不得劲。老爷们儿得立上，干啥事才能弄顺。来，胡子刮一刮，拿着。哎，你这么满，还懂手动剃须？手动可是哪有那浪漫呢？这激光刀可是百年级列的当家产品，色讯贴牌可以完美的贴合电动难以去到的拐角，5层刀片搭配激光注射槽，先扫除脸上的油脂，再去净胡须根部，持久干净又舒适。还有这个旅行盒，出差带的老方便了。真有品位，这回我了啊，再买一个给你。行，这下不就精神多了？这玩意儿设计它就有问题，都皮卡丘了，里头为什么不能放个电池？检测旁边有鱼，啪嚓直接放电，完了我下去捞鱼就得了呗。一天了，来一天了。盲目指标，我刚回家，到家了啊！去吧，我的皮卡丘吞噬者。哎，我钓这条真挺好，体型都差不多。哎，要上了，就说 S 属食人鱼，不可能允许有活鱼在它的领地里出现吗？要咬了！这小子随我吃炸黄花鱼也先摇尾巴，这下见血了，食人鱼会更凶。哎，镜头怎么动了？妖孽，你给我拍视频，这手机支架不能推，不能当。他好像把上面的尾巴给咬掉了，镜头没拍着啊。算了，反正胜负1分，而且他多咬一口，我就得少吃一块肉。媳妇儿，起锅烧油，红烧狗的。接下来是耽误我拍摄的罪魁祸首。耽误拍摄，耽误拍摄。这食人鱼咋处理？大家帮我支个招呗。他就给我一种扔了太可惜，卖了舍不得，吃了还怕得软病毒的感觉。最近这个电鳗拍的比较多啊，把巴卡雷龙都给忘了，
你看孤单的搁这嘎达一趴，好像是条泥鳅，但是我跟你讲，这鱼脾气可大啊，脾气大到什么程度呢？瞅自己都来气。哎，就一照镜子之后，那瞬间就生气了，那脑袋鼓起来了，腮也炸开了，翻也打开了。就你们现在看着他表现出来这个状态，我跟你们说，是今天的心情好。换平时心情不好的时候，这时候隔着玻璃夸夸就要咬死自己了，哐哐咬啊，那都啊。之前直播的时候就有人问过我，那巴卡雷龙打电鳗，谁能打过谁呀？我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在电鳗不放电的情况下，他俩同样的体长，巴卡雷龙指定是能把电鳗粑粑给打出来。但问题是，人家会放电吗？那不，你别老研究电鳗能不能打得过谁这个问题。为什么自由搏击不让你用电棍呢？电这个玩意儿它是规则之外的东西，那是个卦，所以说别纠结这个谁能打过谁的问题了哈。这条食人鱼真是过人，今天去收一条给前主人死咬活了死了4针的食人鱼。对付这家伙，我得拿出这个陪伴我5年的草网和这个胶皮鱼护，推230公里出发。30加秘鲁钻黑食人鱼，主人之前捞他的网全都咬烂了，看看我这个草网能不能顶得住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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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告诉你，回家。一会儿过水，然后入港。啊，对了，这只龙猫我决定给它起名叫密斯卡，因为哎呀，不知不觉家里最后一个房间也养满了啊！我小时候的梦想就是在家里养满满一屋子宠物，今天也是圆梦了，还得感谢我媳妇包容我。正常谁家媳妇能这么惯老公啊？所以我特意给我媳妇买了个特别棒的礼物，藏在孵化柜里。密斯卡觉醒了举牌技能，一会儿我就让她举这个牌，然后叫我媳妇过来说龙猫会举牌了，给她个惊喜。来，密斯卡，抓住我的幸福！定，老婆快来，你看咱家龙猫会举牌了。没事，那个刚才那个吉米叫了一嗓子，完了你看看是不是吉米把土拨鼠给吃了？你快去，你说叫你就过来，你这人怎么那么听话呀？是，你别撇呀，你抓住我的幸福全在你的爪子上了啊！哎，老婆，你过来看看，龙猫真举牌了！快，这回不挑了你，你看，瞅到没？自己就奔那儿去了。可怜呐，那你给我买吧。这么知道我一直惦记这个，我就听说没有女生不想要赫莲娜，还特意给你选的绿宝瓶，还有这些全套都有了。谢谢老公，爱你。不客气，老婆，我也爱你。看着没，兄弟们，送媳妇就闭眼选赫莲娜就行，千把块配齐一套贵妇护肤品，给老婆享受全套的贵妇体验，老婆舒心，全家都开心。过温过水完成，入山。哎，你帮我厨房，完了，这网炒15斤青鱼都没坏，让你给我咬坏了。你信不信我给你扔电饭锅？你瞅我干啥呀你？我和粉丝都发财。之前调来养在养鱼车里，打算为半年蚕豆，然后变成退肉换的草鱼，卡缝里死一个。好消息是发现的时候它没臭，意味着还能吃。坏消息是它死完之后水好像出问题，另一只草鱼也死，然后井里死的就剩2条。小伙计啊，你说我这养点啥养活呢？把我当许愿池里王八，这大事还问我？你们这个天才，改许愿池啊！王八买好了，白化巴西龟，长得金灿灿的，起名叫发财；红面蛋龟，前脸红扑的，起名叫姻缘；长颈龟，脖子又长又瘦，起名叫长寿；沼泽特颈龟，后背平平的，就叫平安。发财、姻缘、平安、长寿9位，第一波愿我来许。收藏粉丝都发财，点赞粉丝都长寿，转发粉丝托当我希望。老婆送我520礼物，我也准备了好多礼物送给她。老公送你的。等我会儿啊！牛啊！红脸小姻缘，我一会儿给你磕一个。你咋知道我钓鱼缺一个吸汗的衣服？你之前钓鱼服有一股鱼腥味儿都洗不掉。这个新 T 恤吸汗性好，穿着凉快又透气，才几十块。我在抖音商城628好物节买的，520快到了，给你准备的礼物。太小了，媳妇儿，看我给你买的养生茶还有巧克力，好吃又养生，也是在抖音商城买的。哎，对了，这个你怎么买的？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，或者点商城进抖音商城618好物节，有100亿消费券补贴，累计最高可领2280元呢。花小钱照下一步是敢吃，我也看看评论区，再给你挑几件。来2位游客看一下本园区新增加许愿池，亲测有效，欢迎许愿啊！那我们也没有钢镚啊。没事儿，扫码换钢镚，4元请换，童叟无欺。还有这位游客，本池仅限于投入金属钢镚，把这个活的给我放下。
你的，我收10块，怎么才给8个？那玩意儿我不得有点手续费吗？我希望我老公以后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。发大财，有钱保佑。你要不要再少10块？你求个姻缘啥的？我满兜就12块，刚才全给你了，上200，要不你不给我换3个吗？你还是先发财再研究对象吧你。再想许愿随时来换啊！老公听话，发财脱单。这回钱也太快了，刚许完愿就挣钱了。下次手续费给我们找个饭店。我屁股好像坐水里了。